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晴薇老师。今天是2月22号。如果在你的手机号码当中有222这样的一组数字呢，它是代表的是福位。那福位的数字，它是一个非常的守恒，就是一成不变，很喜欢稳定的工作。它的这个性格方面也是比较喜欢稳定，不会变通，有一点固执。他喜欢呢这个一成不变的工作跟这个细水长流的储存财富，所以他虽然是赚不到很大的钱，但是呢他就是细水长流的这个节省一点小财富。那另外呢，他在这个健康方面比较容易有这个隐形的慢性的一些疾病，在感情方面比较被动保守，很喜欢稳定，家人会是你最大的贵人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想要学习更多的数字知识，欢迎来参加我们的阴阳数字能量学的讲座或者是课程。